現在是在小田園，今天要去箱根。說到箱根的話，大家第一反應就是度假勝地、溫泉，還有豐富的自然景觀啊。但如果你去翻開史料的話，會發現在这幾百年間啊，箱根最早并不是一个觀光景點，它是關東非常重要的一個行政閘口啊。所以這次呀，咱們就以這個視角帶大家了解一個不一樣的箱根。咱們出發吧。已經到箱根湯本了，我先要找地兒買水。這一路上3個小時，我連一口水都還沒喝呢。突然下雨了，沒說有雨啊，應該一會兒就停了吧？這次的安排啊，並不會把整個箱根啊都轉一圈。這次主要是看下半部，也就是說不會去大雲谷和強羅。說到這裡啊，就順便說一句吧。如果大家來箱根玩的話，要去強羅和大雲谷的話，建議大家去買周遊券啊。如果買了周遊券的話，你只要坐一趟大雲谷的纜車啊，基本上票價就賺回來了，非常的划算。但如果你不去那邊的話，就可以考慮不買周遊券，然後走到哪兒是哪兒，這樣可能會划算一些。咱們這次主要是在這半部轉悠，上邊的話大雲谷和強羅是不會去的。其實下半部啊，就是以前的東海道了，也是歷史氛圍感最強的一部分了。今天上午的安排啊，就是在箱根湯本轉一轉。說到箱根湯本啊，其實是一條很有名的溫泉街啊。這條街道啊，被建在早川與山脈之間狹長的平地上。這種在狹窄空間堆積建築和商業的設計啊，通常不是由於土地的自然擴張而形成的，而是一種對地理絕對控制的體現。箱根山地啊，是由劇烈的火山活動啊形成的隆起，在長達數百公里的關東邊緣呀，山勢在這裡出現了一個缺口。早川切開了一條通道，使得這裡成為了進入關西地區的起點。所有的物流與人流啊，在進入深山之前啊，都必須在這個漏斗狀的入口啊聚集。這裡的繁華啊，是一種被強制擠壓出的結果。因為在這裡啊，除了這條沿着河岸延伸的路徑啊，再沒有第二條可以支撐大規模移動的選擇。這種地理上的唯一性啊，決定了土地的價值。人們在這裡停留、交易、建立秩序。也就是說啊，這裡最初啊是不具備風景的屬性，只是因為這裡啊是通往關西唯一的通道。所有的喧囂啊，都是為了在進入那段漫長、封閉且充滿未知的山道前啊，進行了最後一次資源與精力的整合。從這裡開始呢，你已經沒有選擇了。這個雨怎麼還越下越大了？莫名其妙的。這塊的溫泉街看得差不多了，因為本身也不是很大嘛。接下來要去下面一個地方，就在溫泉街邊上，是一個寺廟，咱們出發吧。很多吃飯地方還沒開門，主要是接下來太早了。但是晚上回來他會不會又下班了？這是我最怕的。等於說趕了2頭，中間熱鬧的時候是完全沒看到。走到這個位置的時候呢，就視覺上啊，就直觀的能體會為什麼寺廟要建在這個位置。咱們要去的地方就是早雲禪寺了。看到早雲2字，我覺得很多朋友就懂歷史的，應該就知道這是什麼地方了。應該是這裡了，這附近可能就這一個寺廟。所以看到墓地啊，基本上就代表你到早雲寺了。
那應該才是正門，咱們是從側面插進來的。這塊有個大的櫻花樹。當聽到早雲這個名字的時候呢，我想很多懂歷史的朋友应該已經聯想到北條早雲了。那寺廟位於早川河谷上方的台地。那在15世紀末呀，北條早雲通過軍事行動控制了箱根。他並沒有将統治中心設立在山頂，而是選擇了這個能俯瞰河谷出口的位置。那這種選址是基於對關東地理結構的預判。那箱根山脈是關東平原的物理屏障，在當時的交通條件下，進入平原的大規模行軍只能依托早川切割出的低洼地带。控制了早雲寺所在的這片高地就意味着控制了進入平原的闸口。在北條氏的統治邏輯裡這片土地的屬性是單一的，它是鄰國的门戶。這裡的山林與河流構成了對外部勢力的物理防禦。這種防禦不是動態的，而是靜態的，是由地形決定的。那北條氏在這裡建立了祭祀與居住空間，對這條通路進行了行政占領。當你進入这條河谷的那一刻你就已經被看見了。那地理在這裡呈現出了一種強制性的契約屬性。如果你想進入關東你就必須接受這套由地形和北條氏共同制定的秩序。這就是箱根作為阻斷器最早的版本。而在此時它確立了一個原則，在這裡空間的使用權先於居住權而存在。從那寺廟裡邊出來了。他本堂没有開放的原因挺搞笑的。他說是猴子太多了，如果門打開的話，猴子會進到本堂裡搗亂和破壞嘛，所以就只能關閉了。那咱們現在返回到車站，再簡單看一看，準備去到下一個場所了。其實從這個視角看比站在上邊更直觀一些。這就是剛才寺廟在的位置。可以看到這是這附近唯一的一片高地了。站在上邊這四周全都看得非常清楚，你躲哪儿都躲不了。往这個方向走的話，是另外一個溫泉街了。下午晚上吧，回來看一看。如果有時間的話，去那邊轉一轉。咱們還是先返回到車站。已經到了，怎麼又下雨了？好煩吶！現在步行到目的地吧。其實剛才的巴士還應該再坐一站，但是大家都是在這站下車嘛，我也就跟着下來了，正好可以看一下路邊的風景。他這車費讓我看不懂因為上車的時候他寫着到終點才1080，但我還沒到終點，他卻要1200多。他這個車費怎麼算的，我還真看不明白。看到傳說的海盜船了，但是今天應該不會坐，我就沒打算坐那個，而且時間夠嗆，應該來不及。哇，這個公魚就是這裡的特產了。這個魚只在這個湖裡邊能存活，別地兒是養不活的。而且這個魚在以前是一般人吃不了的，這是給皇族和貴族特供的魚，所以大家來這塊如果能趕上的話，可以嘗嘗這個魚。雖然不坐船，但是這個湖還是要拍一拍的。来之前我在網上找，我說赛河原在什麼位置，因為看地圖是看不到的，只能聽到它的傳說。但沒想到這個赛河原就在鳥居邊上。你可以看到地藏，然後很多石佛石塔。這個地方為什麼叫赛河原呢？赛河原其實就是日本觀念中的地獄了。以前這個地方是非常荒涼的，連行政就連政府官方都懶得管這塊。所以呢，當地人就把這塊形容成赛河原，也就是地獄無人管轄的地方，也俗稱靈地。就在這塊見到了很多的石佛、地藏、石塔，來祭奠已故之人。
應該以前的規模是比這個要大很多的，這只是保留了一小部分而已。咱们现在顺着路往这个方向走，现在要沿着这条路走1公里才能到目的地。旧东海道香根山并木，这也意外之喜啊！我没想到能碰到这个。那碰到这个就講一講吧。大家看這個樹哈，給大家一個思考時間。大家覺得這個樹是自然生長出來的，還是人為刻意安排的？答案呢可能會讓很多人想不到啊。這個杉木林啊，是人為刻意安排的。那在德川幕府時期啊，幕府規定杉木林兩側啊不許有任何低矮灌木。那這並不是為了美觀啊。大家試想一下啊，如果你在林間行走，你發現兩旁啊是高聳的垂直線條，而視線無法穿透森林到達遠方的山脊，那這意味着啊你被困在一個綠色的走廊裡，你無法觀察周圍山體的情況。但在高處的哨所啊，可以輕易的看到你在林間行走。大家知道為什麼要這麼設計了吧？不過這應該是在下一個場所之後再講，大家可能好理解。現在可能聽不太明白啊，沒事，大家記住就成了，一會兒大家自動去聯想一下就可以了。啊，這裡就叫屏風山了，記住屏風山，一會兒會講到的。如果不指的話，大家可能突然聽到一些名詞啊，反應不過來啊，不知道說的是什麼。前邊就是目的地了，香根關所。這應該是這期最重點的部分了。但我怎麼看地圖，應該是還在那個方向，不是這塊兒。我得找一找，因為這塊寫的是香根公園嘛。哎，真的是從這塊進去。哎，跟我地圖查的方向是反的，我記着那邊才是入口。不管它了，它這寫着買票的話是在這邊，在資料館。咱們過去看看吧，先把票買了。它這塊門票是成人500，你如果有周遊券的話是可以便宜100，也就是400。那它是分成2部分，一個是館內資料館，裡邊是禁止拍攝的，然後其次呢就是外邊這個復原的關所了。對我來說，裡邊資料館是沒有太多可看的，就能拍呀，也沒什麼太多可看的，主要就是看它復原的這個關所。咱們現在過去吧。等於說兩邊都是入口，但是正確的入口的話，還就是這邊，也就是我網上看到的。他說要先看這邊，然後再去那邊。那香根關所啊，在16、19年後的2個世紀裡啊，是東海道上最嚴密的物理屏障。德川幕府啊，將地理上的峽谷地形啊，轉化為了一套標準化的行政流程。它的存在邏輯啊，非常明確，就是通過對人體的直接接觸啊，核實每一個移動目標的真實身份。那在這裡啊，身體是被拆解開來接受檢查的。你的身體啊，在這裡不再屬於你自己。那名為人見女的職役啊，負責解開通過關所女性的髮髻啊，檢查其中是否藏匿文書或違禁品。那對於過往的行人啊，管理人員會觀察手掌的老繭、腳底的磨損以及身體各處的特徵啊，以此核對過所，也就是當時的通行準證。那這種檢查是強制性的，由於關所背靠屏風山，面朝蘆之湖，且周圍的山林啊被劃為禁止通行的禁區，任何試圖規避這一流程的行為啊，都會被判定為死罪。那這種對空間的壟斷賦予了幕府對流動人口的絕對控制權。關所的功能啊，不是為了物理上的攔截，而是為了信息上的提取。它將所有散落在全國各地的個體啊，強行匯集到這個寬度不足100米的通道內，完成數據的統計與核實。你能不能通過，不取決於你是誰，而取決於你被辨認成誰。這是關所作為管理工具的頂點。地理成為了圍牆，而關所成為了對所有國民進行身份確認的唯一入口。
說這麼多啊，應該有朋友會想啊，這塊查這麼嚴，那我從海邊繞過箱根山，繞到關東平原不可以嗎？這個操作基本上是不可能的。首先，在以前啊，没有这麼多住戶，中途也没有这麼多補給的場所，你每增加1天的成本，那你的危險係數啊就增加1分。然後第二的話就是這塊你通過你是會拿到一個通關文書的，你沒有這個通關文書直接繞到關東平原的話，是直接被判死罪的。這2點啊就已經鎖定了，你必須要從這塊通過，接受這個嚴格的檢查。咱們再說個題外話啊，就讓大家更直觀的感受當時這個檢查有多嚴格。當時很多女性啊，為了避開嚴酷的陸鐵炮處女的檢查，會謊稱自己是去箱根湯治的，也就是療傷的。那幕府為了堵這個漏洞啊，規定所有去泡溫泉的人啊，必須持有專門的湯渣。那關所的官差呀，甚至會檢查遊客的皮膚狀態。所以啊，在那個時代，連你的皮膚是否濕潤，是否真的泡過澡，都是行政檢查的一部分。大家可以直觀去感受當時這個檢查有多嚴格，有多變態啊！這塊啊，就是哨兵的平台了，隨時都有人巡邏。而下邊那條路啊，就剛才所說的山木林那條路了。關所看完了，咱們看看這邊商店街，然後去港口看一看，之後就得往回走了，因為後邊講的東西啊都在來的那條路上。這條商店街不是很大，就這麼幾家店。稍微有点失望啊，它的商店街还有碼頭啊，幾乎沒看點。咱們下一個目的地啊，就是剛才看到的那個箱根公園了，就在旁邊。這一片都是 N 次箱根公園，並沒有說一定要到公園的什麼地方啊，所以咱們走到哪兒是哪兒，主要是講這個公園。當在日本聽到 N 次一詞的時候呢，那就說明這個地方啊，以前不是庶民可以進出的場所了。那箱根公園啊，以前是皇室的離宮，那建立在關所上方的山頭。在制度演變的過程中啊，這片土地的性質發生了轉變。原本作為監控全景、封鎖湖面的場所啊，被重新設定為啊觀察富士山與湖泊的坐標。這種從監控到觀賞的轉變啊，標誌着原本嚴酷的行政壟斷啊已經消亡。在江戶時代呢，蘆之湖的水面啊嚴禁私自划船。周邊的森林啊被嚴令封鎖，以防止偷渡。地理的險要啊，在那時意味着死亡的風險與法律的禁忌。只有當這些禁令被解除，當原本用來封鎖人的地理屏障啊被劃分為公共開放空間，所謂的自然之美啊才獲得了合法的存在地位。現在这些曾經用來阻斷流動的地理特徵啊，被轉化為吸引停留的消費指標。原本強制性的步行路徑啊，被修正為散步道。原本令人畏懼的火山硫磺噴發口啊，被轉化為可供參觀的地質標本。我們現在在這裡獲得的放鬆感啊，建立在對過去那套控制系統的徹底覆蓋之上。這種自由停留的權利啊，是功能轉型的產物，但這種自由啊，是在控制消失之後啊，才被允許存在的。人們來到這裡啊，是為了體驗這種被行政意志釋放後的空間。如今箱根的價值啊，已經從對流動的攔截啊，轉為了對停留的溢價。現在的位置應該就是以前皇室的馬場，現在看不出來了。那 N 次公園逛得差不多了，咱們開始往回走了。從公園裡出來了，走平路的話感覺不出來啊，但是一爬坡走台階，馬上這體力就不行了。现在也就恢復了50%左右吧。稍微一使點力氣的話，還是四肢乏力的感覺。接下來就返回到箱根神社了。箱根神社應該是大家來箱根必打卡的一個地方啊，都在那塊拍照。前邊就是箱根神社了，咱們只看下邊的，山上的員工的話就不去了。
說到員工的话，大家要注意一件事啊，他的缆车是不包含在周游券裡的，得单独花钱，2000多吧，挺貴的。而且它是死路，怎么去怎么回来，非常浪费时间啊！大家如果要去那块儿一定要做好心理準备，然後留出足够富裕的时间。可以看到，它写着也是关东总镇守。之前去的大山呢，也写的是关东总镇守。那到底哪个才是关东总镇守，又代表着什么含义呢？咱們之後再說啊。在去神社本殿的路上會經過曾我神社，這個簡單說一下吧，因為這不是神明，這是一對兄弟。這個事件是日本3大復仇事件其中之一，非常有名，也是被戲劇化很厲害的一個故事。簡單來講就是倆兄弟啊，替父親報仇的一個故事。故事的結構非常簡單啊，但是它卻被戲劇化的很厲害，在日本非常有名。那說到箱根神社的話，其實最早不在計劃之內的，是臨時加進來的。那為什麼這麼有名的地方一開始我不給它加進來呢？主要還是糾結吧。那如今提到箱根神社呀，應該想到都是華麗的建築和湖邊壯觀的鳥居啊。那很多人都是慕名而來拍照打卡的。但是這個如今美如畫的場所啊，曾經不是一個單純的信仰場所。它在地理上啊緊鄰關所，這並不是什麼偶然啊。在長達數百年的時間裡啊，幕府通過對神社的特許經營啊，將行政意志偽裝成具備神聖屬性的工具。在這裡通過的行人啊，不光要被搜身檢查，還會在心理層面被宗教詛咒。那除此之外呢，這裡還保存着大量的誓約文書。對於當時的統治階級而言啊，箱根神社是一個關於契約的執行場所。由於地理上的壟斷啊，這裡成為了交換人質、簽署停戰協議的固定坐標。那地理的顯要啊，在這裡被賦予了神聖的裁決權。大明之間結盟、互換人質，都會在這裡寫下契約並焚燒給神看。違背契約的人呢，被認為會在翻越箱根山時啊遭遇神罰。而那個矗立在湖中的打卡景觀紅色鳥居啊，是1952年為了紀念二戰後的條約才修的，目的啊就是為了中和這段肅殺的歷史。那想想這片曾經嚴禁靠近的水域，如今被定義為可供拍照的景觀，那甚至啊可以坐船遊覽。那可以說呀，箱根神社已經從權力的監視器退化成了風景的取景礦。那看完神社了，接下來就給大家講一講為什麼有這麼多的關東總鎮守啊。首先，關東總鎮守它並不是一個準確的定義。第二，它沒有唯一性，也就是說，同時可以存在很多個關東總鎮守。不同的總鎮守，它代表的功能是不一樣的。那舉個例子啊，箱根神社它的總鎮守代表什麼呢？它坐落在關東平原最重要的一個閘口，它負責篩選、檢查、控制人流和這個活動，是這個總鎮守。那上次拍的大宮冰川神社呀，它代表的是祭祀中心啊，這是個總鎮守。那其次的話就是遠一點的香取神宮啊、鹿島神宮啊，它代表的是武力方面的總鎮守，這些都屬於關東總鎮守。那說到這塊，大家發現啊，我為什麼不說大山這個阿夫利神社？首先啊，大山阿夫利神社的總鎮守跟他們是不一樣的。剛才所說的這些例子，大家可以聽到啊，它是有人為控制元素的，也就是行政干涉之後形成的總鎮守。但是大山阿夫利神社它是自然生長出來的，從來沒有行政和政府啊說它是總鎮守。但是民間的人們就認為大山是一個靈山，不約而同的自發的去那塊去參拜，把它行為成關東總鎮守，這是最純粹的信仰中心，所以它是自然生長出來的，是沒有人為痕跡的。那現在到鳥居這塊了，那把剛才話題講完吧，因為剛才路不好走啊，所以就切斷了。那剛才的東西講完，我猜有朋友就明白為什麼之前講巫女我要去大山講了。大山的巫女和別的巫女有什麼不同了？大白話就簡單易懂的方式告訴大家，大山的巫女在以前他們的說的話，他們的行為啊，在民間的認知中就是代表着神明的指令啊，他們一句話真的是可以顛覆一個政權的。這也就是為什麼明治政府這麼懼怕大山巫女這種類型的巫女了。
尤其是能通灵，在民间有非常高支持率和信仰的这种巫女了啊。说到这兒，大家应该就明白了哈。排队了，其實我在糾結我排不排隊呢，因為我不是拍我自己嘛，我主要就拍鳥居，所以排不排隊都一樣。算了，排吧。真是名副其實的排隊1小時啊，只排30秒，而且還下雨了，所以就回去了，不在這兒閒逛了。計劃是到山下香根湯本再吃飯啊，結果一看時刻表啊，要等差不多1個小時的車，這怎麼等啊？所以呢，就在便利店啊簡單吃了點兒，一會兒下山都不用吃飯了。到香根湯本了，其實巴士是直接到小田園的，但是我想到湯本看一看啊，看看還有沒有店鋪開門。下車以後就後悔了，什麼都沒有啊，全關門了。在香根移動時啊，個體往往會產生一種自主選擇的錯覺，但是只要你仔細觀察腳下的石道與兩側的杉木林啊，這種錯覺便會消失。那這些路徑的寬度啊、坡度以及走向啊，是由500年前的防禦需求與行政指令共同決定的。它們並不是自然形成的移動軌跡，而是被權力預先設計好的。香根的本質特徵啊，從未發生更替，它依然利用地理上的唯一性啊，對所有通過這裡的個體進行分類。那在江戶時代呢，這種分類啊，表現為對肉體的檢查。其目的啊是排除對政權構成威脅的武器與人口。如今的香根呀，這種分類表現為對消費能力的篩選。進入這裡的門票、交通工具的費用以及對特定景觀的訪問權呀，構成了新的准入門檻。那我們現在進行的所謂自由行啊，依然嚴格遵循着舊有的物理框架。你必須在特定的車站匯聚，在指定的換乘點停留，在被修剪過的場所觀察。地理在這裡依然扮演着控制者的角色。香根已經從一個物理層面的防範閘口演化為了一個關於神門與認知的消費景觀。它不再需要通過解開髮髻來核實身份，而是通過設定好的路徑引導你的視覺。由於地形的壟斷，你依然別無選擇。在這個被精密設計過的地理模型裡啊，所有的移動都是一種對既定秩序的重複。香根依然是那個阻斷器，它只是將對身體的約束啊隱藏在了對風景的消費之中。你以為你在旅行，但你只是用另一種方式啊被允許通過。幸好在便利店吃了東西啊，明智的選擇呀。下山來吃，那什麼都沒有了。那我現在準備坐車回家了。這附近真的沒什麼可拍的，主要是沒燈光。有燈光的話還好，一沒燈啊，就看哪兒都是黑乎乎的一片，沒什麼可拍的。好吧，那這一期內容就到這了，謝謝觀看，下期再見，拜拜。